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S7B 频道。现在在玩这个《黑暗雕刻师》《暗黑行者》。那小弟是个无氪仔，所以在玩这个游戏虽然有点难度，但还是有一些可以慢慢去成长的。一开始建议游玩的角色是法师跟弓手。那刚开始的时候就是解这个主线任务，你就一路的推到后期，推到大约第二章吧，现在是第二章，第一章的，哦，是第二章比较后面一点，这边就开始卡卡了，因为没有抽卡，所以战斗力只有11000。那我们就最好把这个设定打开，设定自动游玩，这个允许攻击占领怪物，把它打开。打开之后，它就会跟着其他玩家一起打了，也就是俗称的贴怪。那你就选择你要，像我现在要解这个主线任务，收集弓箭手战士的东西，就选一个频道比较多的人。太隆波浪。就跟着他一起打，就会比较轻松。哇，都没了，哈哈。好，那打了一段时间之后，你就会发，你会学到技能，一开始的技能。那你学到后面，为什么只放三个？你学全部都放四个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的 MP 永远都回不回来。这时候要怎么处理呢？先从这边观看，点这个等级这个地方，你会看到你的 MP 自然恢复力是13，那你的技能使用量是 21.38， 那你13怎么回都补不回来。所以最一开始就是先选择吃这个烤鱼串， MP 自然恢复力加2，我已经吃了。好，那吃完之后就靠装备了。装备这个头盔是唯一可以不用去制作的，你只要把它点到加6，它就会增加你的自然 MP 的自然恢复力。好了之后，制作的法杖选择这个草原游牧民法杖，啊，这里制作出来就是 MP 有增加恢复力，可是这个魔法结晶故意取得，就是指狩猎。打这些地图的怪，防具除了头盔可以不用做，那盔甲一样，也是这个草原系列的，手套、披风都是草原系列的，啊，都需要这个魔法结晶啊，所以就。睡觉的时候好好的挂到这个东西就可以制作了。那这些材料就是要采集，就可能去找它的点是什么地方，然后去采集。磨刀石好像是啊，装备分解一样，内挂的时候会有很多装备再分解就可以了。这样四点再加上武器2点就6点，再来就是饰品。好，武器跟防具只能用制作的才有 MP 回复哦，其他达到的是没有这种功能。那饰品的制作是没有 MP 回复的，那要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我们就来这里选择副本，选择这个玛丽亚斯洞穴，哦，比较低阶就选第一个就可以了。饰品在这个一样也是这种草原系列的副本，玛丽亚斯洞穴，这样耳环，然后戒指2个，可以都塞同一个，2个戒指，然后项链，就1、2、3、4点加6点，就是将绿装全部弄一弄，就会有增加10点的 MP 恢复。
如果再加10点，我就可以放上所有的技能了。那比较有钱高阶的就是去做这个收集，则其他筛选 MP 自然恢复力，它就会看你要收藏什么，就会增加你的 MP 恢复量了。主线任务，然后点这个可以直接传送到目的地，那是不用钱的，这样会比较节省时间。然后一路玩下来会有支线任务，像这个雕像制作，是制作雕像，好，这边制作一开始会先送你这个奔跑的兔子，一些基本能力跟追加能力。那前面四个都是一样的材料，这个就内挂去挂到，那这个就可能需要去采集的，狩猎会比较后面，所以暂时还没办法。采集20个跟气息15个之后，就选择先制作第二个。制作完之后，这个任务解掉，它就会送你一个。他会再送一样的材料，你就可以再做一个。现阶段因为我任务还没解完，不然他四个都会打开，四个就是不能装同样的，那就刚刚兔子、鹿、狐狸跟马，一个一个做下去，因为后面就可以放套装，套装就是选择在这个陈列这里摆放套装，摆放上去之后这边就没有了，所以还要再多做。那它制作是有等级才能往上开启，所以你最少你就是做三个，一个会加100，做三个就300，所以你最少要做5个。好，新手教学第一阶段大约是这样，大家就加油吧，谢谢。